行，炖了吧。驴哥，这回堵上没事了吧？不下雨应该是没啥事儿的，大妹子。慧姐，咱俩得回听驴哥了，多拿两个袋子，要不都堵不到头。堵到现在都饿了吧？我上盖里买点菜，给你俩做点饭。不用大妹子，昨天晚上我家有个公鸡膀子掰折了，上我家为了整点蘸馍给它炖上。给我干活，上你家吃啥呀？在人家吃不一样啊。走吧，慧姐，上驴哥家，驴哥能很香。烧点开水，把大哥焯了水，把大哥捞出来，起锅上油，大哥身上给他抹上麦芽糖。我刚蒸锅馒头拿来了。哎，费那事干啥呀？蒸的怪好的呢。驴哥，整这些空气炸锅干啥呀？油热葱姜蒜花椒大料搞里头，再排骨酱、豆瓣酱，放一勺黄豆酱，还得蚝油，把炖好大哥倒来。烤出香味儿，泡好了黄豆倒里，倒入井拔凉水，回头鸡精白糖生姜搞里头，盖炖到127分钟。寡妇啊，啊，老板，你的情况老驴都跟我说了，把工资给你，以后的工资日结。谢谢老板，切点配料。进锅了。配料到了，出锅了。海涛，大妹子吃饭了。海涛出去了，说一会儿回来。这小子，让大妹子给我拿碗，我给海涛留点。大妹吃来，大妹吃个鹅腿。不是小鸡吗？怎么炖成大鹅了？海涛，我让抓小鸡，他把这大鹅给我抓出来了。驴哥，这自己家大鹅是香啊。嗯呐，来年我得多养点大鹅，今天不赶趟了。大妹啃啊，我给海涛留了。哎，就这个豆，就这馒头可香了。驴哥，今儿你咋这个点就回来了呢？啊，今儿下班走，呀，慧姐搁人呢。嗯呐，咋还爹了个小鸡儿呢，大妹子？这不开支了吗？我给驴哥买个小鸡儿。给我买啥小鸡儿啊？挣钱自己都花得了呗。大妹子，你才干几天就开支了？老板说了，以后要跟我日结了。这没吃饭呢，在这吃吧。行。哎妈，真香啊这个。真饿了，驴哥，中午都没捞吃饭呢，成忙了。你慢点吃，这得不这些呢吗？哎妈，真香啊，驴哥。大妹子，那还有馒头呢。啊，行行，别饿了，慧姐。驴哥，你吃鸡呀？哎呀妈呀，驴哥呀！呀，大兄弟啥时候回来的？我刚下车。你这扛锹干啥去？后天老王大哥家干厕所，我去帮忙去了。那老板告诉大妹别吵我了，我一会上盖里买点菜，晚上上我那吃去。嗯。切大块葱姜，羊排紧去了，往那撒萝卜，拌个小凉菜，煎好捞出来，姜羊排倒里再糊下了，放点白胡椒，盖盖糊了38分钟，接锅了。包好的羊排捞出来，葱花香菜末，起锅烧油，煎上，把大蒜倒里，大蒜给它炒至金黄色，
成酱倒里，芝麻紫兰辣椒面，再来点蒜蓉酱，烤出香味儿，羊排倒里，放点鲜味素白糖，出锅了。驴哥呀，你可别做了，小飞让他朋友叫走了。我都做好了，不说好了上这吃了吗？谁到了让他那帮朋友给拽走了。这天那咱们吃吧。大妹子，快吃羊排。哎妈，驴哥你咋整这些菜呢？我不寻思大兄弟回来了吗，多做几个，来喝点汤。大妹子，妈这汤闻着挺香啊。吃啊大妹子啊。哎呀妈呀，驴哥呀，咋的了？你慌张的？哎呀妈，吓死我了！我这不下班吗？好像有人跟着我呢。嗯，哼，吓得就是你。大晚上谁跟着你干啥？哎，你说驴哥，你咋不相信呢？妈，筷子给我准备好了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在饭店没吃饭呢？妈，这羊排真香啊！我这不好饿了吗？大妹子，你慢点吃。你还整这些菜呢？大妹她老公回来，我先多做两个菜。啊，真香啊。妈，真香啊这羊排。啊呀不对呀，不跟你老公呢。老三，饭给你溜锅了，你起来别忘了吃啊。行行，知道了。昨天买那肉你别忘给驴哥送一半去啊。给他送过来啊。哎呀，你就给他送就得了。呀，你这么拉上啊，我还非得买牛肉，非要给你送一块。那你们留吃吗？大哥啥都有，咱哥这玩意挺贵，你拿回留吃吧。我都拿来了，我还怎么拿回去？你做好了还玩意儿吃不一样吗？那行，三哥你要咋吃？烤肉好吃。那我蒸烤肉，完等二哥回来咱一起吃。那行，我先回去了，睡个回笼觉。那你慢点，三哥。挂住切，切点肉做午餐肉。肉里面放点盐，来点味素，少来点酱油，再来点蚝油，放点香油，来点鸡蛋，搅拌均匀。吃面子，肉馅到饭盒里，再蒸个稀蛋，来点面碱，来点咸盐，来点井巴凉水，到饭盒里，再蒸一下，切点辣椒去味。把牛肉拌一下呢，来点烧烤料，豆油，刘哥我回来了。二哥今天回来这么晚呢？上趟宝东才回来。二哥洗手吃饭。三哥往里下肉，三哥拌点盐。
看自行车，三哥看自行车。六哥，今天是美了啊！二哥来，午餐肉，三哥尝尝午餐肉。这蛋整挺好啊，热气我再下点，三哥还有呢。三哥来个二锅的，这非常烤的好吃。哎呀，都黑天了，二哥车咋在这儿呢？哎呀妈呀，这三哥咋还在这儿呢？这小味儿挠挠的。哎呀，三哥搁这儿呢，完就上你家找你。找我啊？啥事儿？明儿我家杀猪，我先装大火上我家吃猪肉去。我今天看铁蛋，铁蛋也没说这事儿啊。是真的吗？真事儿，你说我还能糊弄你呢？那明天用不用我们去帮忙啊？不用不用，我们隔人就忙过来了，明儿你就吃肉去。那几点呢？好了，就给你们打电话了。那你告诉铁蛋，明天上我这儿捞酸菜来。啊，行行行，知道。就少吃点牛肉，你吃点酸菜也得了。鱿鱼咋不往你家呢？你说你弄个鱿鱼，你这几天吃饭净事儿。哎呦我的妈！你们都往里下，油我都没油了。我先回去了啊。明天我得出去玩去，听我们三个可饶不了我呀。